参见我是玲玲。今天的内容来自阿德勒的这本书《儿童教育心理学》。这本书不只有父母和教育者能够从中受益，我相信每个看完这本书的人都能够从中受益。而且这本书是我看过这三本原著里面翻译的最好的一本。翻译加鸡腿，顺便也给我加个鸡腿。我们经常会看到电影里面描述某个变态杀人犯的时候，都会透露出他儿童期的一些行为，例如虐杀小动物、尿床、会有不寻常的观念等等。他通常可能会有不太正常的父母和家庭教育，或者是生活环境。如果小的时候没有及时的纠正儿童的一些错误的观念和行为，那么他们长大以后可能会发展成一个危害社会的人。当然会发展成这样极端例子的是极少数，不过儿童期确实会给一个人日后的行为模式和他的人生态度定一个基调。老头子在这本书里面举了很多儿童的例子，他分析完之后顺便指出了家长和学校在儿童教育上面犯过的一些错误。你以为我写这本书的目的是教育小孩吗？不，我是教育大人。如果你在生活中看到过一个问题儿童，你会更倾向于认为，一，这个孩子天性如此；二，这个孩子一定教育出了问题，可以把你直觉上的答案打在弹幕上。因为孩子多次犯同一个错误，父母和老师就会对他产生偏见，认为他屡教不改。阿德勒并不赞同这样去看待一个孩子，这种做法就像脱离了一首乐曲，单独抽取一个音符去理解一样。要了解一个孩子某个行为背后的意义，要先去认识他的整体人格，要了解他在面对任务时所持有的态度，不要仅仅是纠结于一件事情的因果关系，而要去注意那些大大小小的错误，他们会影响一个人未来的成长。首先，儿童对一件事情的理解并不取决于事实本身，而是他看待这一事实的态度和方法。孩子的错误行为是由错误的观念支配的。举个常见的例子，例如父母想要二胎，对孩子说：甜甜，我们要个弟弟妹妹好不好呀？不要不识抬举。有的孩子可能会强烈反对，他不想任何人来跟他分享父母的爱。有的孩子可能会觉得自己的生活中多一个玩伴会更开心。事情是同一件事情，但不同的孩子对这件事情的理解是不同的。有的人只是认为这个反对的孩子他是自私的，却并不想了解他为什么会这样抵触。而父母给他直接空降一个弟弟或者妹妹之后，这个孩子本身就紧绷的神经又更崩溃了。如果父母没有把水端平，他很可能将来会把弟弟或者妹妹视为敌人而不是伙伴。也许他并不会表现出来，他并不会说我讨厌弟弟或者妹妹，而是用其他恶劣的行为来引起自己父母的注意或者是关爱。孩子心里的诉求被埋得很深，父母根本看不懂，他们只会直观地觉得这个孩子很难管教。所以儿童教育到底要做什么呢？长篇的道德说教往往是没有用的，一定要去了解这个孩子的真实诉求，要从根源上清除一些他的错误想法。教育者不能把自己当成一个道德法官，而是要争取去成为他们的伙伴和治疗师，去引导他们而不是去指责他们。儿童初任的老师一般是他的父母，接受家庭教育一段时间之后，孩子要进入学校，而学校就是一个暴露孩子家庭教育弊端的场所。在家里备受宠爱，到了学校之后发现自己并不特殊，我的快乐没有了，那我走。请把来都来了打在弹幕上。学校是按照时代的社会理想来教育和塑造学生的，而学校应该意识到他们是在为社会培养，而不是在为他们自己培养。阿德勒认为理想的儿童教育的目的，我总结为两个，一个是要培养儿童的社会感情，第二个是要给予他们鼓励，让他们相信自己，并且种下勇气的种子。讽刺的是，作为教育者，不管是父母也好，还是老师也好，一些错误行为不但让儿童根本触碰不到这两样东西，甚至还会剥夺孩子的勇气。但这两种能力是让一个人在一生当中能够更好的适应社会生活和摆脱困境最不可或缺的能力。现在谈谈信心和勇气。孩子会为了
每个人都要做好长期要面对挑战的准备。小的时候如果对一些事情的错误观念没有及时纠正的话，这个人之后的人生会不断的用错误的方法去解决问题，就像一个恶性循环。溺爱和负面评价只会让孩子从正面刚转向逃避问题，能让他们过好这一生的是帮助他们找到他们的长处，并且鼓励他们相信自己，让他们有面对一切的勇气。而培养儿童的社会感情，才能让他们学会用合作的态度去与世界相处，他们才不会活得孤立无援。这本书我觉得讲两期又没必要，讲一期又有点不够，感兴趣的话还是建议自己看一下。以上就是今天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求关注、求点赞、求转发，请你和我一起保持好奇，我们下次再见，拜拜。